听说美的为助力中国健儿备战巴黎，在武汉举办了线下荣耀馆。现在买空调还有以旧换新的活动，走，咱们下一届去瞧一瞧。当当到现场了，一踏入这里，就仿佛进入了一个凉爽的奇妙空间，真的太安逸了。现场还有多款美的中央空调，让人目不暇接。无论是客厅、卧室，还是浴室、厨房，都能呼吸到清新的空气，让每个用户都能有一个健康舒适的家。而我在逛了一圈后，就被这款美的的享新风中央空调给种草了。它是空调新风2合1的设计，不仅省去了安装新风系统的繁琐步骤与时间，还省去了一笔不小的费用。同时，它还有管路4重净化与双向大新风的强大功能，既能吸能排，又能保证管道实时干净，让我们时时刻刻都能享受到清新的室内空气。现在参加美的以旧换新活动真的非常实惠，在武汉的家人们赶紧来看看吧。